80啊，到位。什么问题呢？铰链松了，也立不住。对，这个壳是不是换过？对，所以我就最担心的就是这个壳不是原装的。正常来说呢，就是把这个轴换掉，到时候我就怕越弄越坏之类的。因为这个转折把它敲出来，就是有点小风险，风险呢不大，但是我跟你说一下，情况如果恶化的话，这个我也没办法哦。不会把屏干碎吧？那倒不至于，屏幕肯定是干不碎的。帮我弄一下呗。要么就给你换一对试试看，200块钱，我给你试试看好吧？还好，挺干净的。你真的有蜘蛛网了都呢。哦，能，都这么松了，这个还是好的。去找个壳给你敲一对出来，接个锤子啊，找一对转轴。80，你妈，变形！来，80。变形就变形。哎呦，断了啊，断了一点。用那个铁的刮细刀那个，对这个，对啊，80，直接就完了。80，不行的，直接搞个 C 壳垫上面了。这有点废材料啊，啊，你直接这样怼着。80，好，下来了。下来了。有个蜘蛛。我还有蜘蛛啊？哪里来的？你电脑里面的？应该是我电脑里面。你都有蜘蛛网，电脑里面。这不蜘蛛网吗？呢？好多了嘛。按照这个强度来说，应该2年没问题。什么问题呢？它就是容易就是黑的，然后我要给它换接触器。你看这样没事啊，1、2、3，然后刚刚花瓶已经死机了，你闪过了，现在动不了了呢。能，我刚刚这么端一下，能，只要端一下就死机，端一下就花瓶。这个是内存槽虚焊的，先把这个问题给你解决掉，好吧？对，这个问题可以修的，这个修的话是150块钱。这个电脑的设计有问题，它这个卡槽虚焊脱焊。可以了，好了，什么问题呢？宝宝那个888对着上面一顿拍，就一直那么滴，然后再跟着一唱点音乐。开机报警啊！2.5，刷 boss 看一下吧。下面有请我们本店最粉嫩的小王子，给这台电脑刷个 boss。给我刷了个 boss 试一下，不知道上不上。难道好了？应该好了，哎，真好了。所以就是刷一个那个不得了 boss 坏了，对，刷个 boss 就好了。好了，可以了。200块钱吧。今天早上我开机的时候啊，开着机器动画什么都有，但是动画完以后直接就熄了。有声音吗？有声音，下面是运行的，但是它这个屏幕好像不亮，你屏幕没得显示了，没开起来呀。现在对你手一拿那个地方，把这电脑一拿起来，它就会黑屏，就那个地方。那可能是内存松了。你碰这边嘛，对不对？不就好了吗？呢？你描述的不对，哪里是不显示？你要把问题说对点子上，我就知道什么问题了。年纪大了，骨头松了一样的，骨质疏松。啊，30块钱。